这个道路非常平整啊，路标也非常多，非常新。要不是有旁边的小黑，我还以为我在台湾的某个乡下骑摩托车嘞。哇，你们看这个这么大颗的酪梨，一颗才10块台币而已，超级便宜。在来到这个国家之前，我一直以为非洲的道路都是颠簸、泥泞，甚至充满坑洞的样子。但当我来到卢安达，眼前的景象却完全颠覆我的想象。这里的道路非常平整，甚至能媲美亚洲最先进的国家。今天就跟着我一起骑进被誉为非洲新加坡的卢安达。因为今天比较早出发，我们已经抵达边境了，希望等下过关可以一切顺利。哇，这个边境的垃圾桶居然还有中文啊，也太酷了吧！终于完成入境手续了，大致上还蛮顺利的。为什么我说大致上呢？因为我入境乌干达的时候，那个边境官给我盖错章，害我刚刚在里面多等了几十分钟。但也没关系，最后还是有安全入境。而且我不知道为什么这次入境，我们的车竟然不用付钱。像我们入境乌干达的时候，还要缴几十美金的报关费用。但我不知道为什么入境卢安达，我们1分钱都没有缴。可能是因为内陆国家吧。我发现每个边境都好多大货车或者说油罐车。哇，这个小黑很厉害，这么陡的斜坡直接扛一袋东西上去。哇，这里不愧是有非洲新加坡之称的卢旺达，这个道路非常平整啊，路标也非常多，非常新，跟乌干达完全是不同的 level 啊。要不是有旁边的小黑，我还以为我在台湾的某个乡下骑摩托车嘞。左侧这一整片都是茶园，你们说这像不像台湾？太厉害了，跨在大货车后面，真的是很调皮啊。卢安达的路灯虽然不是乌干达那种太阳能的，但它还蛮早就亮的，还蛮正常的，不像乌干达到天黑都还没亮。又骑到没有油了，来加一下卢安达的油。它这1公升油价1830当地币，折合台币的话38元，还蛮便宜的，比乌干达和肯亚都便宜。我们现在来到买电话卡的地方，这儿的卡真的超便宜，卡首先不要钱，5000卢旺达法郎1个月，每天有2G 的流量，我们真的受宠若惊。折合台币的话，只要花105元。刚刚帮我办卡的黑人小哥跟我说，在卢安达打卢安达的电话完全免费，真的是太夸张了，又刷新我的三观了。终于到今晚住宿的地方啦！这间房间1晚210元台币，虽然比昨天贵了一点，但空间也大了不少，还行还行。来看一下它的厕所长怎么样。他们的浴室也蛮大的，灯光也蛮充足的，唯一的缺点就是没有热水。但还好店家愿意帮我们烧热水，等一下终于有热水澡可以洗了。自从住完乌干达的旅馆之后，我现在对旅馆的要求真的没有很高啊。哇，他给我带了2小桶的热水啊，真的好久没有被限制说可以洗多少热水澡了。现在才发现，原来能洗热水澡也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啊。The next morning， 哇，今天太阳一样很大，都看不太清楚手机萤幕了。但还好卢安达地势比较高，所以现在骑车其实还蛮凉的。这里距离首都大概67公里，预计骑1个半小时就可以抵达。今天骑得比较短一点，不错不错，可以早一点到旅店休息。真的是不得不再次称赞卢安达的路况，真的是非常好啊，跟台湾的路况基本上没什么区别了。而且你们看他们路灯，隔没几公尺就有一盏。真的很难想象，这里居然真的是在非洲啊！我发现，在卢安达骑单车的人还蛮多的，可能都比骑摩托车的人还要多哦。哇，他们也有在种水稻哎，好酷哦！我就问你们，觉得这样的场景跟台湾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？我们现在来到卢安达的首都基加利。这个首都位于山与山之间啊，所以时常要爬上爬下的。来到首都之后，发现这里其实也蛮塞的。没想到这里居然还有测速照相，这真的是我第一次在非洲见到测速照相这种东西。这里居然还有红绿灯，真的是先进啊！这间 A&B 真的是有够难找的。终于到了，哎呀，这是今天睡的房间。但这里一样没有热水啊，只能洗冷水澡。因为我真的不想再洗冷水澡了，所以我现在在厨房煮热水。好了，现在有点晚了，我也有点累了，
等一下洗完澡我就要睡觉了，明天再带你们看卢安达的首都长什么样子吧，拜拜。The next day. Hello， 大家好，酷傻吧！我现在来到基加利最热闹、最大的市场 Kimiroko Market。除了街道，其实最能感受到一个城市灵活的地方就是市场。Yeah, handman. Yeah, this one. Yeah. Look at this one. Yeah, but I bought it in Taiwan. Hey, you bought it in Yeah, Taiwan? in Taiwan, yeah. Okay, even in Rwanda, we have different like this. Really? Yeah, for sure. I will show you. 啊，哇，他们太热情了，一过来就会一直跟我介绍这里的水果。 Benji, free tomatoes. If you want to eat this one. Mugwa, you know? Yeah, I know. 哎，木瓜很好啊，还给我试吃。我觉得他们这里的水果啊，跟台湾的基本上是一模一样。这里的人真的很热情啊！现在换这个小哥带我到处逛逛。Can you speak Chinese? Ah, the Chinese are small. Small. Hey, like Shigwa, Pashangwa, Pulwa, Kungwa, Mugo, Yangsu, Batsa, Taswa, Dami, Igunji, Pangunji, Yangunji, Sangunji. 我发现这里的人呢、都会讲一点点中文啊，但他们都很热情。看到有亚洲人过来，可能都会跟他们讲中文。这位小黑哥跟我讲啊，这里的洗手台是因为要防范 COVID-19 而新建的。他们在进入市场的时候，一定要先洗手才能进入市场。原来这个市场什么都有卖啊，连一般的文具在这里都可以买到。哇，这里满满的缝纫机啊！他们这个市场就可以直接定做衣服啊，或者说修剪衣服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吗？我很好，谢谢。谢谢。这里真的很多人会讲中文啊，可能也是因为有很多中国人过来啊，所以他们都会学一点点中文。哇，他们这里居然还有卖卢安达的国旗啊，真的是无奇不有啊，真的很热情，硬要把这个他们的国旗铺在我的身上。他们这个就是挂在墙壁上装饰用的，但是它这个是用香蕉叶做成的。你们看得出来吗？好特别啊！现在被另一个人拉过来看他们家的明信片。How much for each? Which one? You choose. I chose. Yeah, you friend, better price. 哦，OK，他叫我先选啊，然后他再跟我出价钱。那我先选选看，看他等一下会出多少。他们这里的明信片很特别啊，都不是那种照片照出来的，而是他们自己手绘，然后再复印出来的。哇，他们这个明信片真的是有够贵的啦！我买2张，他给我1万当地币，折合台币的话是200块，真的是无敌贵啊！还没买过这么贵的明信片。现在我来到另一家商店，来问问看这里的明信片是不是一样贵。How much for Ni mache ya this one. 3,000？ You go. 这里的明信片真的都好贵啊，这一张$2啊，你们看值不值得？ It's okay. How much you want to pay? It's okay, can negotiate. This is a local market. 3,000 for 2 postcard. Two postcard. Yeah， Okay. 在传统市场真的要砍价杀，他这里终于愿意以一张$1的价格卖给我。Hello, madam. How much for this one? How much? 500. 在非洲真的可以实现酪梨自由啊！这么大颗的酪梨才10块钱台币而已。在卢安达这国家，他们没有塑胶袋，只有这种纸袋，因为他们在很久以前就已经禁止使用塑胶袋了。他们这个市场卖的东西也挺杂的，各种东西都有卖。你看这里卖豆类食材，然后在那边就是卖鞋子，再过去的话就是卖纪念品和衣服类的东西。哇哩嘞！这里还有直接卖一整只鸡的地方。 So this is we come from Burundi. Yeah. This is come from Zanzibar, and that one come from Rwanda. 要不是有当地人带我来，我还不知道这里的鱼居然来自3个不同的国家啊！这个传统市场每天都有开啊，而且开到晚上11点，真的是太厉害了。这位小哥真的是很热情啊！从我踏进市场的那一刻，他就上来跟我打招呼，说要带我逛一整圈的市场。逛完之后，他现在也不跟我收任何1分钱。卢安达的人真的很友善。离开市场，现在要回去我住的 Airbnb 啦。你看他们的市中心的街道，灯火通明的，跟其他非洲国家真的很不一样。